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下这个甜筒的钩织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先我们先钩奶油的部分，我们要先起100个辫子针。辫子针的钩法就是，捏住线头，把钩针放在线圈上面，然后绕一圈，捏住这个线头，然后绕一圈，拉紧。拉紧以后，第一针，这是第一针，它不算针目，这就是一个起始针。啊，然后就是，然后线，这就第一个针目，然后我们需要给它做上间袜扣。好，第一个针目，然后我们就一直钩织，一直钩织，钩织到100个辫子针，自己数一下哈。啊，这样100个辫子针钩织完成了以后，我们需要调顶上部分钩顶拔针，然后97个中长针，一个辫子针。啊，首先我们就是倒回第二针里面去挑这个，把这个辫子针翻过来，翻到背面，挑它这一层凸起的这个位置，然后找到离扇部分，钩，先钩一个引拔针。引拔针钩织完成以后，我们要线。然后在下一个引拔针里面钩中长针，要先一次性通过3个线圈，这是一个中长针。我们总共是需要钩织97个，这个其实，你钩的多与少就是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差一针或者2针都无所谓，不用太仔细的去数它的针目有多少，就是你钩织出来它的形态是不怎么变化的，就是不要去太较真于这个到底钩了多少针，然后就一直重复这样子的去钩织，按照线，然后在这个凸起这个位置。去把它挑起来，然后绕线，通过3个线圈，然后它就会形成这样子的一个有宽度的，这样一直钩，把这97个中长针钩完以后，钩一个引拔针就可以了。97个中长针钩织完成以后，我们来到间袜扣这一针，把间袜扣取下来，钩一个引拔针，在这个也是在这个里扇的位置钩引拔。这里直接引拔以后，我们需要锁一针，锁一针，然后我们辫子是这样子的。刚刚我们钩的是，里扇部分钩了一个棱起来。好，我们翻过来看，下面是有一个辫子这样的形状，我们就钩着辫子的一边，然后我们也是去，找到第一个辫子这个半针的位置。半针的位置去给它做一个引拔，第一针是先引拔，引拔完成以后，我们也是钩中长针，绕线，在半针这个位置上面去钩织一个中长针，然后绕线，半针的位置，把这个剩下的线压在里面。绕线，然后就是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一排一排的，你把左边就把靠向我们这边的半边钩织完成就可以了，就是一直压着这个线走，在每一个辫子针里面都钩一个中长针。钩织到最后一针的时候也是引拔，引拔也是同样的去钩织下面一组，然后我这边钩了它是这样子的。我们第二排的已经钩完了，也是钩到最后一个针目，我们进行一个引拔。引拔拉紧以后，我们现在先锁一针，锁一针，然后我们把这片翻转过来，翻转过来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排，另外一排没有钩织的。然后我们现在，先去给第一针就是做一个引拔。好，引拔稍微拉紧一点。好，绕线，我们在下一针的位置上面钩中长针，就是钩法都是一样的，每一个都是差不多的。我们就一直把这个中长针把这一排全部勾完，然后绕线，绕线，就在每一个针目里面去勾一个中长针。啊，它勾完以后它是这样一个形状，勾完以后它就有一点这样子，然后按照这个中长针的钩法把它后面全部钩织完成。另外一边我们也钩织完成了，然后找到最后一针。也是跟最后一针进行引拔，
拧巴以后稍微拉紧一点，然后缩一针，然后拉到这个线圈，把这个线圈剪掉，然后把这个线用缝合针藏在这个里面，然后这个织物就算它的奶油部分就算完成了，它是这样一个形状。我们接着钩着这个蛋筒，拿出我们的毛线，在手上面环起，环起我们需要起六个短针，第一针不算针目。好，第一针，我们给第一针挂上记号扣。好，六针。六针钩织完成以后，我们需要拉紧这个线圈，取下记号扣，找到第一针的位置，第一针拧巴，拧巴以后拉紧线圈，锁一针，这就第一圈就完成了。第二圈是六个加针。好，我们在第一个拧巴针的这个位置先钩一个短针，然后在同一个针目里面再钩一个短针，这里可以做上记号扣啊，就在第一针的位置。我们钩至第三圈，钩内半针的12个短针，内半针就是离我们远一边的叫内半针。然后我们需要找到第一针的位置，做一个短针，然后下面都是短针的钩至，把这一圈都钩完。来钩第4到15圈都是短针，都是12个短针，这里不演示哈。钩第6圈，然后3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总共钩3组。让我们演示一遍，我们先钩一个短针，然后下面一针一个短针，再下面一针一个短针，下一个针目一个加针。好，我们就是1、2、3加针，1、2、3加针，把这一圈钩织完成。第6圈勾完了，第7圈是15个短针，这里不演示自己勾，我这里已经勾好了。我们来勾第8圈，第8圈是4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然后总共勾3组，我们演示一遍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三个短针，四个短针。好，四个短针勾完以后，我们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一个加针。好，这一组就完成了，就1、2、3、4一个加针，1、2、3、4一个加针，把这一圈钩织完成。第8圈已经钩织完成，我们来勾第9圈，勾内半针18个短针。好，我们演示一下，这边起立好了以后，找到第一个拧巴针这个里面的半针，内半针都是靠我们比较远的半针去钩织啊。然后我们这里钩18个短针，都是钩半针，钩里面这个半针。好，把这一圈钩织完成。第9圈钩完了，来钩10圈，10圈是5个短针，1个加针，演示一遍。拧巴针的位置入针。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三个短针，四个短针，五个短针。好，五个短针勾完以后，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加针，一个针目里面勾2个短针，这是一个加针。好，我们就依次按照这个顺序，1、2、3、4、5加一针，把它勾织完成。第10圈勾完了以后，勾11圈，11圈是短针的钩织，这里不演示，我已经勾完了，你自己勾一下。勾12圈，6个短针，1个加针，总共勾3组，演示一下。我们先在拧巴针的位置入针，勾一，下一圈二，3个短针。4个短针，5个短针，6个短针，勾完以后，我们需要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勾加针，一个针目里面勾2个短针。好，我们就按照这个1、2、3、4、5、6加一针，这样把这一圈钩织完成。12圈钩织完成，我们来钩13圈，
四个短针一个减针这样的组合勾四组，来演示一下。首先我们在引麻洞洞的位置入针，勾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三个短针，四个短针。好，四个短针钩织完成以后，我们需要勾一个减针，挑外面半针，然后下个针目的外面半针，然后绕线一次性带过，这就是一个减针的勾法。好，我们就按照四个一二三四减一针，一二三四减一针，把这一圈勾织完成。第十三圈勾完，勾十四圈，十四圈是十个减针。十个减针的勾法呢，也是同样的，我们都勾外面这个靠近我们的半针，在第一个半针上面挑起来，然后下面一个半针挑起来，然后绕线带过前面两个线圈，绕线带过后面两个线圈，这是一个减针。好，下面我们再重复一次，下一个绕线带线出来，这就是减针。我们需要勾十个减针把这一圈勾织完成。第十四圈勾织完了，勾第十五圈，这里面先塞入棉花，以后再勾十五圈，也是跟上一层的勾法是一样的。我们先挑外半针，再挑下一针的外半针，然后带线。跟这上面的减针是之前的减针是一样的勾法，把这一圈勾织完成。勾完这个十五针以后，我们就是直接缩一针，然后把这个线圈剪掉，把这个线圈隐藏起来。在半筒的花边，我们要从第九圈的外半针，就是之前这一圈剩下的这个外半针六个位置去勾针。好，我们看要求，它是需要两个短针一个加针这样的组合。我们先找到随便找一针吧，靠近引麻针的位置也行，就是把线放在上面，把它从里面带出来，然后锁一针。那这一圈我们也是不算针目的，首先我们它是需要两个短针。好，我们先勾织一个短针，然后在下一个针目里面去勾织一个短针，然后第三个针目里面我们需要勾一个加针。我们把这个线一直压在这个里面，就压着它不让它露线。好，就是一二三，然后一个加针，下面一直重复这个步骤，就是一二三一个加针，然后去把它勾织完成。勾完了以后，我们找到第一针的位置，与第一针进行引拔，引拔以后拉紧线圈锁一针。好，我们现在下面来勾织这个二十四个中长针。我们首先是先锁一针，绕线，在第一针的位置，这个中长针绕线，带过一次性带过三个线圈，这是中长针。然后我们需要勾织一圈的中长针，全部为中长针的勾织，把这圈勾织完成。然后第三圈是二十四个短针，在这个中长针勾完的基础上，在上面勾织短针就可以了，然后就可以断线了。然后这个甜筒的半筒这个位置就结束了。好，我们所有的针目都勾织完成了，把这个线圈拉大，然后剪掉它，把这个线圈隐藏起来，把藏线藏在这个里面去。然后我们拿出之前勾的这个，我们可以选择去用热熔胶粘呀，也可以选择就是用缝的，就是先把它固定在中线位置，然后一直围着这个中线，一边缝，就一边这样去裹它，让它裹成型，就自己喜欢什么样的形状，就可以自己去调节，然后慢慢的裹，给它裹定型，一边缝或者一边用热熔胶粘了就一边定型，那我就这样子去把它缝合起来就可以了。